是昨天晚上，我会对你负责的。下一年的事谁都不知道哦。嗯，但是我知道一件事，我跟小白是永远都不会分开的。我跟他在一起，可不可以告诉我？水果和爱情一样，都是有期限的。你在这里干什么？准备出场呀。我只想说一句话，我要给你幸福。如果这个幸福是别人给你，我会不放心的。再不恋爱就老了。